皇后秦氏德行有亏，极度成性，即日起废除后位，打入冷宫。钦此。千万不能笑，死嘴快憋住啊！秦氏，还不快谢主隆恩？打入冷宫，这在皇上听来是酷刑，在我这个穿越者听来简直是中大奖了。冷宫是什么地方？没有 KPI， 没有晨昏定袖，不用应付后宫那群白莲花，可以安安心心的赚钱，更不用伺候这个成天摆臭脸的皇帝，这分明是带薪休假啊！臣妾叩谢圣恩，祝皇上和贵妃长长久久。秦惨惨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不，臣妾清醒得很。皇上金口玉言，冷宫这地方我今天去定了，谁拦我跟谁急。翠花，别搁那儿嚎了，把我床底下的特辣辣椒面、孜然粉，还有那口平底大黑锅全装上！快！完了，冷宫那个带水井的朝南大套是该被别人抢了！娘娘啊，咱们都落到这步田地了，您带那口锅去冷宫干什么？没出息，那是我们发家创业的工具，快去拿过来！我下一步要把冷宫打造成一个现代化的商业帝国。皇上，那臣妾就先走一步了，冷宫那边我还得赶紧去搞个大扫除。好一个秦灿灿，跟朕玩欲擒故纵是吧？朕倒要看看你这装疯卖傻的把戏能撑到几时！传令下去，停掉他的分令，把内务府那些发霉的边角料全扔过去，朕要他哭着来求朕。天哪，这地方怎么住人啊？连个鬼影子都没有，奴婢再也吃不到御膳房的桂花糕了。哭什么哭？把眼泪憋回去。你懂个屁！这简直是未被开发的风水宝地。残缺的百合花，我的天，这么多！哎呦，发臭的陈年猪油！翠花，快看，底下全是草木灰！娘娘，您是不是被皇上刺激出癔症了？那些都是发臭的泔水和垃圾啊！谁说这是垃圾？在别人眼里这是废品，但在姐眼里，这是咱们建立商业帝国的印钞机。翠花，你记住，在长春宫，咱们是随时会掉脑袋的妃子和奴才，但在这里，从今天开始，咱们就是自己的主子。不要让那些高高在上的娘娘们哭着喊着拿着银子来求咱们。真的能赚钱？比珍珠还真。现在第一步，把这些草木灰全挖出来，用井水泡上，把那罐臭猪油架在铁锅里生火熬。娘娘，好臭啊！别嫌臭，你今天闻的每一口臭气，都是明天数钱时散发的铜臭香。启功，入不去！天哪，娘娘，太香了！这比内务部发给贵妃娘娘的银子还要香100倍。那臭猪油怎么变成这样了？这就叫科技改变命运，万事俱备，现在就等一个有钱的冤大头上门来给我们送第1桶金了。哎呦喂，我的好姐姐，妹妹来看您了啊！听说姐姐在这破地方玩泥巴烧火，妹妹特意来看看姐姐饿死了没有。财神爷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哎呦喂，这满院子的怪味儿，本宫还以为是走错了地方，进到了御膳房的猪圈呢。姐姐，这冷宫的滋味如何啊？妹妹怕你在冷宫饿死，特意让贵嬷嬷给你留了点好东西。贵妃娘娘，我们主子已经落到这般田地了，您又何必赶尽杀绝？这里哪有你这个贱婢说话的份儿！住手！滋味好极了，不劳贵妃妹妹挂心，倒是妹妹你可惜了。你啧什么？死到临头还跟本宫阴阳怪气！本宫现在可是协理6宫，皇上最宠爱的人。我择你这张脸啊，妹妹，你最近是不是觉得脸颊两侧刺痛发痒？每天夜里卸了妆之后，不仅冒出了许多红红硬硬的痘痘，连原本的肤色都变得暗沉发青了。
本宫天生丽质，用的可是内务府最顶级的西域贡品玉容伞，这脸白的跟剥了壳的鸡蛋似的。皇上昨晚还夸本宫呢。拉倒吧，那玉容伞里掺了铅粉和水银，长期糊脸上就是慢性毁容。为了验莲渊，天天糊毒药，不要命啦！放肆！敢直呼皇上名讳，还咒本宫毁容！桂嬷嬷，给本宫撕烂他这张嘴！慢着，你要打我随时可以，但如果今天我这张嘴被撕了，你这张即将彻底烂掉的脸，可就大罗神仙也救不回来了。这是何物？为何如此奇香？这叫高定百合修护精油皂，全大晋王朝仅此一块。它不仅能深层清洁你毛孔里残留的铅粉毒素，里面的天然植物精油还能杀菌消炎，修护你受损的屏障。说白了，它能救你的脸。娘娘，您千万别听这废后妖言惑众，这冷宫里能有什么好东西？说不定是毁容的毒药。妹妹若是信不过，大可现在就走，回去继续往脸上敷毒药。等过几个月，你的脸彻底烂成马蜂窝，皇上还会不会多看你一眼？这后宫里年轻貌美的新面孔可是多得像韭菜一样，割了一茬又一茬呢。好，本宫今天就试一试。若是没有你说的神效，本宫今日就扒了你的皮。翠花，打水来，给贵妃娘娘卸妆净面。这泡沫好生细腻，而且脸颊的刺痛感居然真的减轻了，有一种清清凉凉的感觉。贵妃娘娘，您自己拿镜子看看吧。神了，真的神了！好姐姐，这神物本宫全包了。全包？妹妹好大的口气。这精油皂1个月才出2-3块，我本打算留着自己用的。姐姐，以前都是妹妹不懂事，妹妹向你赔罪。这精油皂你无论如何得卖给妹妹1块，你要多少银子，本宫这就派人回宫去取。在这冷宫里，银子可不顶用，咱们以物易物。我看妹妹头上这只赤金香红宝石步摇就挺别致的，勉强能换这一小块吧。娘娘使不得啊，那可是皇上赏赐的藩邦贡品，价值千金啊，怎么能换这么一块破肥皂？不换就算了。翠花，送客。哎，可惜啊，这世上不消千万，女人的脸可就这一张，脸毁了，带再多金子也是个丑八怪。闭嘴，本宫换。成交，妹妹记住了，这皂早晚各用1次，切记以后别再用那些劣质铅粉了。健康才是女人最大的本钱，咱们女人要学会爱自己，别总为了男人糟蹋身体。娘娘，咱们用臭猪油和烂花瓣换了皇上的贡品，这是在做梦吗？做梦，这叫知识改变命运。翠花，拿着这只步摇去贿赂内务府负责冷宫采购的王太管，让他把这步摇当了，换成现银。换现银做什么？当然是扩大生产线啊！这点钱算什么？我要让这冷宫变成整个大晋王朝最大的销金兔，我要赚走他们所有的钱，活出咱们自己的女王人生。哼，燕凌渊那个渣男想看我哭，下辈子吧。贵妃驾到！娘娘，您用了什么仙丹？怎么今天这么美丽？哪有仙丹？不过是昨晚在冷宫买的除螨皂，去油效果还算凑合。这肥皂竟有这等神效？那当然了，不过每天只限量30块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回宫拿匣子，拿银票，去冷宫排队啊！各位小主娘娘，冷宫美妆制造局今日首次试营业。我家主子说了，本局主打高端定制，非情勿扰。想进门看货的，先交10两银子的入场费。放肆！你一个冷宫的贱婢，竟然敢跟本嫔收进门费！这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这冷宫也是皇上的地方，本嫔想进就进。
就是，秦氏那个废后莫不是想钱想疯了？真以为弄出个洗脸的玩意儿就能在这后宫只手遮天了？两位娘娘若是心疼银子，大可以请回。我家主子说了，这美颜神物一天只出3份，有缘者得之。你们不买，有的是人排队买，恕不远送。等等，本嫔倒要看看他秦苍苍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我也交，这是我的食粮，快让我进去！秦氏，你这卖的到底是什么？若敢拿些破烂玩意儿糊弄我们，本嫔定要去皇上面前告你一状。丽嫔妹妹，既然交了钱进来，就得守我这儿的规矩。第一，别拿皇上压我，我现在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第二，我这里的每一件东西都是能让你改头换面的绝世珍品，这叫中药排毒丝拉面膜。妹妹，我看你鼻头上的黑头连粉都遮不住了，平时没少涂那些劣质的胭脂水粉吧？那些东西里的毒素全堵在你的毛孔里，这面膜敷在脸上，风干后一撕，能把你脸里的脏东西连根拔起。黑乎乎的，成何体统？这能往脸上抹？淑妃妹妹，你的脸色暗黄，气血不足。我这瓶珍珠焕白睡眠面膜用的是顶级珍珠粉和天然玫瑰纯露，晚上睡前涂1层，第2天早上洗掉，保准你的脸像剥了壳的鸡蛋一样白嫩。怎么都不信？这神物多少钱一瓶？本嫔要了，我也要。秦姐姐，给我来2瓶那什么珍珠面膜。各位妹妹别急，我这儿的规矩是限量发售，配货购买。何为配货？这面膜是强效修护的，必须配合我这基础清洁的精油皂一起使用，否则不仅无效，还会伤脸。所以想要买1瓶面膜，必须先买3块精油皂作为配货。你这是强买强卖，1块精油皂你要价多少？不贵，晨会100两白银，3块精油膏300两，加上1瓶面膜100两，1个疗程的焕颜套装总共400两，概不赊账。唉，嫌贵啊，嫌贵就算了，毕竟这世上女人的青春是无价的。你们舍不得这400两，等哪天人老珠黄了，皇上的赏赐可全都进了那些年轻水灵的新秀女的口袋里了。翠花，收摊吧，咱们自己留着用。别，我买，我这镯子少说值200两，加银票正好400两，本嫔今天豁出去。我也买，给我一套。都给本宫闪开！你们这2个贱蹄子，平时装的清心寡欲，背地里居然跑来冷宫抢本宫的神药！贵妃娘娘，这可是嫔妾花真金白银买的，您就算是贵妃，也不能明抢啊！就是，秦姐姐说了，先到先得。行了行了，都别抢了，今日的现货已经全部售罄，1块都不剩了。没了，怎么会没了？那我今晚用什么洗脸啊？我的脸要是再烂回去怎么办？妹妹别急，现货虽然没了，但我们即将推出至尊黑卡预售服务，只要你今天递交1000两的定金，不仅下个月的新品你可以优先挑选，我还会附赠1次全套面部验膜，保证让你的脸紧致提拉，年轻5岁。干不干？本宫干了。翠花，明天去我宫里取银票，这黑卡本宫要第一个拿。妹妹贵为贵妃，总不至于为1000两赖账吧？本宫还不至于丢那个人。翠花明日来取便是。我们也抢！啊，琪琪姐姐，给我们也留个名额啊！娘娘，这是咱们今天半天赚的。翠花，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？等这批预售的钱全部到位，咱们就不卖这些小打小闹的瓶瓶罐罐了。我要把这冷宫的地皮全都翻新，盖恒温汤池，设私人包间，引入现代美容院的管理体系。我要让这里成为大晋朝乃至全天下女人最向往的倾城养生秘境。女人只有把钱和事业握在自己手里，才是真正的活出价值。燕林渊，你就等着在这深宫里当个真正的寡人吧。
娘娘，这地暖咱们内务府的工匠倒是会盘，可您非要在每个屋子里都单独挖个大水池子，还要用白玉石砌边，这工程量太大了。况且那水怎么能一直保持温热呢？王公公，格局打开，水池底部铺上导热极好的铜板，与外面的地笼火道相连，只要外面火不断，里面的水自然恒温。我给你的那2000两前期的工程款不够你使唤那些工匠的，要是内务府的人手不够，就拿银子去宫外请最好的泥瓦匠。够了，娘娘放心，奴才就是拼了这条老命，也保证在5天内让您这美容会所全面竣工。主子，这4个丫头奴婢已经挑好了，手脚麻利，也懂规矩。知道我把你们弄到冷宫来是干什么的吗？回娘娘，奴婢们是来伺候您的，端茶倒水，做牛做马，绝无怨言。错，在我这里没有做牛做马的奴才，只有凭本事吃饭的高级技师。从今天起，你们叫春夏秋冬，翠花就是你们的店长。接下来的5天，我会亲自给你们进行封闭式培训。我要教你们什么是面部拨筋，什么是泰式吹拿，什么是精油开背。你们的手以后不是用来洗那些臭袜子的，而是为大晋朝最尊贵的人放松筋骨的女的。用力，找准穴位，肩颈这里的斜方肌是最紧绷的，用手肘压下去。对，就是这个力道。刮痧板倾斜45度，顺着经路往上提拉，千万不要生拉硬拽，破坏客人的皮肤屏障。在我魔鬼般的现代美多店培训模式下，春夏秋冬和翠花迅速掌握了基础的理疗按摩手法，而冷宫的硬件改造也终于在大把金银的开导下，奇迹般的完工了。欢迎光临，各位贵宾，里面请。天哪，秦姐姐，你把冷宫变成了仙境啊！这地砖竟然是热的。各位妹妹，欢迎来到属于我们女人的天堂。翠花，带贵宾们去更衣室，换上咱们会所特制的真丝浴袍。哎呀，我的老天爷，本宫这辈子都没这么舒坦过。平时在宫里洗澡，水一会儿就凉了，还得防着风吹。这地方真是绝了。是啊，而且这里没有那些规矩，也不用时刻端着架子，感觉骨头都轻了2两。贵妃妹妹，你这几天总是为了抢皇上的恩宠熬夜，肝火太旺，脸上蜡黄的像秋天叶子一样。今天我亲自给你做个面部通撸，加头部铂金。哎呦，疼，姐姐轻点儿。松则不痛，痛则不通，你这经络全堵死了，忍着点。我说妹妹，你天天挖空心思去讨好皇上，图什么？他连你喜欢吃什么都记不住，你却为了他把自己搞得一身病，值得吗？姐姐，咱们生在后宫，不争宠还能干什么？若是没了皇上的恩宠，内务府的奴才都能踩到本宫头上，本宫也是没有办法呀。那是以前，现在你有了我的护肤品，有了这家会所，你完全可以把讨好男人的时间拿来讨好你自己。你每个月拿那么多月例银子，有娘家给的补贴，为什么不能自己花钱买开心？你现在觉得是在这躺着让我给你按摩舒服，还是半夜3更去御书房外面端着参汤罚站舒服？是啊，皇上哪有秦姐姐的按摩舒服？皇上哪有这贴心？姐姐，你说的对，这恩宠谁爱争谁争去吧。王权，奴才在。什么时辰了？回皇上，已经亥时3刻了。往常这个时候，薛贵妃的燕窝羹、淑妃的莲子汤早就该送来了，怎么今日这御书房外静悄悄的，连个人影都没有？皇上，可能是最近天气转凉，娘娘们身子娇贵，早早歇息了吧？歇息了？朕倒要去看看，他们是不是真的都睡得那么死？摆驾长春宫部，去薛贵妃的翊葵宫。人呢？薛贵妃去哪儿了？回皇上的话，贵妃娘娘她去了冷宫。冷宫？
他大半夜跑去那个鬼地方干什么？去奚落废后？不是的，不止贵妃娘娘、丽嫔娘娘、淑妃娘娘，还有各宫的几位小主，这几天全都在冷宫里，连晚膳都不回来用了。反了，简直反了天了！黄泉，点齐一队御林军，给朕包围冷宫。朕今晚都要亲眼看看，这个废后是长了3头6臂不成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！给朕砸开！哟，这是哪儿来的冷风，把咱们大晋的皇上都给吹来了？怎么，今天的奏折批完了，跑到我这冷宫来舞刀弄枪的？放肆！你一个废后，竟敢将朕的后宫搞得乌烟瘴气！你们这群女人，衣冠不整，成何体统？还不快给朕滚起来！哎呀，皇上您声音小点儿，臣妾这刚做完面部紧致提拉，大喜八归会生皱纹的。秦姐姐，你们这秘境的隔音不行啊，怎么什么人都能放出来大呼小叫的？就是啊，嫔妾这精油开背才做了一半，都被吓得机灵了一下，刚才那股放松的劲儿全没了。你们全都被他灌了迷魂汤了，是不是？皇上，实在对不住，我家主子立过规矩，这青城养生秘境乃是女子专属修身养性的私密之地，南康止步。您要是想喝茶，出门左拐回您的御书房，内务府管够。反了！一个奴才敢拦朕！皇上，打狗还要看主人。翠花说的没错，我打开门做生意，讲究的是明码标价，先付钱后享受。您一来就砸我的门，吓我的客人，现在还想白喝我这10两银子一壶的提桂花茶？天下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儿？你敢跟朕要钱？这整个天下都是朕的。天下是你的，但这冷宫现在的每一块砖都是我用真金白银翻修的。您若是真想体验，也不是不行，交1000两银子的入场费，办张至尊黑卡，我勉强让人在院子外面给您搭个棚子。你简直是个疯妇！贵妃、淑妃，你们就这么任由这个疯妇胡作非为？跟朕回去！皇上，您就别闹了，臣妾在这里不用端着架子，不用勾心斗角，每天有专人伺候洗脸按摩，日子过得比神仙还快活。回宫干什么？回去等您10天半个月才来一次的翻牌派吗？臣妾现在想通了，这女人啊，就该对自己好点儿。是啊，皇上，秦姐姐说了，与其把精力花在讨好男人身上，不如花在保养自己身上。您赶紧回吧，别耽误咱们下一项头疗。夫人圆，好得很，秦灿灿，朕倒要看看你这黑店能开到几时！把刚才皇上踩脏的波波地毯记在内务处的账上，任何原价赔偿。传朕旨意，冷宫废后秦氏蛊惑妃嫔，拒人生事，即刻让御林军统领带兵，把那个什么破秘境给朕查封了，把那些不知规矩的女人全给朕绑回各自的寝宫，禁足1月。奉皇上口谕，查封此地，所有妃嫔即刻回宫，闲杂人等一律拿下。赵田柱，你放肆！本宫正在敷面，谁给你的胆子带兵闯进来的？查封？赵统领，这阵仗够大的呀。不过我这里的每一块青石板，每一盏琉璃灯，可都是真金白银堆出来的。你今天要是敢砸坏一样，我让你卖了底裤都赔不起。妃后娘娘，末将只听皇上的旨意，皇上的话就是王法。来人，把这院子里的东西全给砸了，封条贴上。哀家看谁敢动！末将叩见太后娘娘，千岁千岁千千岁。你就是那个被废的秦氏，哀家听说你这里有什么让人舒犯的仙家手段？回老夫人，仙家手段不敢当，但这世上的病3分靠药，7分靠养。看您的面色，双目充血，眼底乌青，连带着后颈的经脉都高高凸起，这天头痛的毛病，怕是有10几年了吧？太医院那群废物，连哀家这点头痛都治不好。秦氏，你若真有本事让哀家这脑袋消停一会儿，你要什么赏赐，哀家都应你。若是在这儿故弄玄虚，老夫人放心，砸招牌的事儿我不干。翠花，把天字1号的静音包间收拾出来，点上顶级檀香。
你这手法倒是稀奇，竟比太医院的金针刺血还要管用些。您在深宫里斗了大半辈子，从不受宠的妃子熬到太后，心里的弦绷得太紧了，这头疼多半是心病。女人这辈子总是在为夫君谋划，为儿子操心，什么时候真正为自己活过？放下那些虚名，好好睡一觉吧。太后娘娘，您醒了，先润润嗓子。秦丫头，你这双手可比哀家那半个太医院都强。赵统领，皇帝叫你来查封这里。回太后，末将也是奉旨办事。回去告诉皇帝，他那个当皇帝的没本事让后宫安宁，倒是秦丫头治好了哀家10几年的顽疾。从今往后，这青城养生秘境就是哀家的颐养天年之所。哀家倒要看看，谁敢动这里的一草一木，滚！哀家从不白受人的欧惠，这里面是10片赤金叶子，就当是哀家在你这儿办那个什么至尊黑卡的定金。以后哀家每天午睡都要来你这里。太后您大气，只要有我在，保证让您每天吃得香睡得好，长命百岁不是梦。秦丫头，这后宫的4方天的确困不住你，你比哀家当年活着明白。主子，咱们有太后撑腰了，连皇上都不能拿咱们怎么样了。有了这座最大的靠山，咱们就可以放开手脚搞钱了。翠花，明天去内务府放出风去，就说咱们秘境即将推出皇家至尊下午茶和棋牌麻将室。薛贵妃的娘家嫂子，淑妃的娘家母亲，可都是京城里最阔绰的贵妇，让娘娘们写封信回家，把她们都请进宫来。陛下，属下无能，太后她……哎呀，那个青城养生秘境一定要去看看。走啊，快去看看！碰！哎呀，薛贵妃娘娘，您这手气也太好了，臣妾这把又点炮了。清一色糊了。张夫人，可这牌桌身份高低，只看真金白银。翠花，给张夫人再上一杯冰镇珍珠牛乳茶，压压惊。张夫人，这叫花钱买情绪价值。你们这些官太太，在府里要伺候公婆，要防着小妾，还要替夫君打理人情事机，累不累？在我这儿，你们就是女王。只要银子管够，快乐绝对管饱。太安静了。王权，去给朕找一身寻常御林军侍卫的衣服来。皇上，天色已晚，您这是要微服出巡？朕倒要亲自去会会秦氏这个毒妇，看看他那破铁锅里究竟煮的什么迷魂汤，能把朕的母后和妃子全迷得神魂颠倒。哎，那个新来的侍卫，别杵在阴影里当门神啊！饿了吧？自己过来拿盘子。爽了吧？味道确实独步天下。不过你在这冷宫……打住，好话留着以后说。晨会，10根秘制羊肉串加2个至尊大腰子，外加1碗冰镇酸梅汤。看在你是御林军兄弟的份上，给你打个9折，2两银子。什么？给钱啊！怎么，你想吃霸王餐？翠花，有人吃白食。我出门走得急，没带银钱。没带钱？装什么大尾巴狼？看你长得挺壮实的，没钱好办，肉赎吧。你放肆！你这疯女人想干什么？你想什么美事呢？我是让你去推磨。看到墙角那个大石磨了吗？明天的豆浆还没磨呢。推1个时辰抵100文钱，你欠我2两银子。推满20个时辰，什么时候推完，什么时候走人。你让我去推磨？废话，在我的地盘上，还从来没人能赖掉1文钱。不推，我现在就喊人把你抓去慎刑司。
催慢点儿，黄豆要慢慢碾才能出细浆。你这蛮牛力气是想把磨盘给拆了吗？行了，别磨蹭了。今天算你推了4个时辰，剩下的16个时辰先记账上。赶紧收拾收拾走人，明晚早点来。我明晚再来。老四，墨推完了没有？前面牌桌上的几位夫人还等着喝热豆浆呢，手脚麻利点儿。催什么催？墨快了，豆子碾不碎，浆就不浓了。这老板娘怎么如此苛刻？行了，装满这桶就过来歇会儿吧。我说秦掌柜，你现在每天这流水，少说也有大几百两银子了吧？怎么连几文钱的铜板也要亲自对账？苍蝇再小也是肉。老四，你个当侍卫的懂什么？这每1文钱都是我起早贪黑，凭自己的手艺真刀真枪赚来的，这是底气，懂不懂？你以前可是皇后，长春宫里的金银珠宝，内务府的奇珍异玩，你连看都不屑多看一眼。现在却在这冷宫里，为了几两碎银子沾满油烟，你心里就没有一丝不甘吗？去向皇上服个软，回长春宫做你的主子。老四，你在宫里当差，难道还没看明白吗？长春宫的荣华富贵是谁给的？是皇上。今天能幸赏你1万两黄金，明天他不高兴，一句话就能让你一无所有，甚至掉脑袋。那种养人鼻息被像金丝雀一样被圈养的日子，有什么好留恋的？在这里，这冷宫的墙虽然破，但我赚的每1文钱都真真切切地握在自己手里。主子的恩宠就像天上的云，风一吹就散了。但这双手磨出来的茧子，这沉甸甸的银子，永远不会背叛我。我去把那边的柴全劈了。老四，你疯了！你这是在劈柴还是在自残？我可没钱给你付汤药费。完了，全完了。出什么事了？你好好说话。北疆急报，匈奴趁着这场百年不遇的暴雪，连夜突袭我大晋边关。朝廷派发的东夷根本挡不住这种极寒，前线10万将士雪地里作战，冻死冻伤过半。而且大雪封山，运粮的车队被堵在半路，将士们连骑行军的干粮都断了，没有御寒的衣物，没有填饱肚子的干粮，这仗还怎么打？难道要眼睁睁看着那10万儿郎活活冻死在冰天雪地里，看着蛮夷的铁骑踏破我大晋的山河吗？国库里难道没有棉花了吗？今年南方大水，棉花减产，国库里的存货根本不够塞牙缝。若是去民间征集，大雪封路，10天半个月也运不到北疆。棉花不够，那羊毛呢？西北不是盛产羊毛吗？没用的，兵部早就试过，羊毛虽然保暖，但山气冲天，里面全是油脂，根本无法纺线做成轻便的衣服。若是直接裹着羊皮，又重又硬，士兵穿上连挥刀的力气都没有。至于口粮，更是难于登天。老四，把眼泪给我憋回去。羊毛有油脂，那是因为你们不懂核心科技；干粮携带不便，那是因为你们没见过什么叫高热量压缩。你在这宫里当差，能不能接触到内务府的总管或者管军需的官？我能说上话。好，今晚不推磨了，立刻给我烧火，把冷宫后院堆的那些破羊皮全给我搬进来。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老娘今晚就带你见识见识，什么叫降维打击。大晋的天下我管不着，但那10万保家卫国的将士，我秦灿灿保了。愣着干什么？烧水，猛火！羊毛之所以山气滔天，又重又硬，全是因为里面含有大量的天然油脂。草木灰里含有大量的碱，碱能去油，这是最基础的理化常识。水开了，把羊毛扔进去，火候小一点，保持微沸就行。捞出来看看。碎了，毁了。我连烧火这么简单的事都做不好，前线那些将士……哎呀，多大点事儿，是我刚才心急了，碱性太强，水温太高，直接把羊毛纤维给烧断了。你不怪我？怪你干什么？你这细皮嫩肉的，能坚持蹲在这烧火就不错了。科学实验哪有一步登天的？
失败乃成功之母。咱们这可是救命的东西，老天爷总得设点考验。去后院的水缸里打1桶淘米水来。淘米水是弱酸性，能中和部分碱性，保护羊毛不被烧坏。老四，把控好火候，水绝对不能沸腾，要温吞吞的。摸摸看，成功了，脱脂去味。此物若能制成冬衣，比那厚重的棉服要轻便3倍，保暖却胜过5倍，哪怕被冰雪打湿也能御寒保命。抗寒的衣服有了，没吃的照样得冻死。接下来才是重头戏，把那边磨好的倒豆粉和麦子粉端过来。前线大雪封路，将士们连生火做饭的条件都没有，带着锅碗瓢盆更是累赘。所以我们要把这些粮食变成能随时随地补充体力的石头。烧大火，熬糖。这叫熬糖拔丝，必须用猛火将饴糖里的水分彻底熬干，让糖浆达到极限的温度。一旦冷却，这糖浆就会变成比石头还硬的粘合剂，把所有的粮食紧紧锁在一起。老四，发什么了？火太大了！对不住，是我走神了，我太没用了。行了，大男人的垂头丧气干什么？多大点事儿，别以为道个歉就能偷懒。赶紧把锅洗了，咱们再熬一锅。前线的兄弟还在风雪里挨冻呢，咱们就算今晚不睡觉，也得把这东西弄出来。好，今晚不睡了。停火，快拿擀面杖来。试试。这如何吃？神物，真的是护国神物！老四，我不管你在宫里跟什么人有交情，你立刻拿着这2样东西去找能说到话的主事官，告诉他们配方和做法，让他们连夜赶制。秦掌柜，此等泼天大功，你为何不亲自去向皇上呈报？若皇上知道，定会立刻恢复你的后位，将你迎回长春宫。我做这些不是为了去讨好那个天天在御书房里摆谱的狗皇帝。我秦灿灿虽然是个爱钱如命的黑心商人，但我知道皮之不存，毛将焉附。没有边关那些流血拼命的将士，这京城里的繁华早就被马蹄踏碎了。那些将士也是别人的儿子，别人的丈夫。去吧，别提我，就说是你想出来的。再说了，我一个冷宫废后跑去献居须方子，上面那些大人们信谁？你一个御林军的人去说，就能多活一个人。你放心，这2样东西我拼死也会送到前线，10万将士的命保住了。这傻大个还挺有热血的。翠花儿，起床啦！今天中午会所有个张夫人的烤肉席，赶紧起来备菜，搞钱不能停啊！皇上，天降百年不遇之暴雪，此乃天灾，非战之罪呀！前线将士东夷单薄，粮草断绝，依微臣之见，不如遣使求和，暂退百里，休养生息，方为保全大局的上策啊！由我们以天下苍生为业，下旨求和。求和？暂退百里？你们可知那百里之外，是我大晋多少无辜百姓的良田村落？蛮夷铁骑一旦踏破关口，长驱直入，这京城里的繁华还能守得住几日？大晋的铁律里就没有向蛮夷低头这2个字。可是皇上，没有御寒之物，没有果腹之粮，将士们拿什么去拼命？难道要让他们用血肉之躯去融化冰雪吗？王权，把东西呈上来，让诸位大人开开眼。这白花花的一团，
莫不是塞外最下等的羊毛？还有那几块黄褐色的硬疙瘩，又是何物？皇上，这羊毛膻气冲天，根本无法纺织魁衣。至于那硬疙瘩，看着比石头还硬，这等粗鄙丑陋之物，哪怕是京城里的乞丐都不屑穿戴食物啊！您这是在拿边关将士的性命开玩笑吗？你自己闻闻，可有半分膻意？你自己摸摸，可有半分沉重？这怎么可能？羊毛的油脂竟然全被去除了！这叫高热量压缩干粮，只需指甲盖大小的一块，化在血水里喝下去，就能顶一个壮汉半日的行军消耗。还有这脱脂羊毛，比棉衣轻便3倍，保暖却胜过5倍。朕问你们，有了这2样东西，我大晋的将士还能不能打赢这场仗？神物，此乃此等神器，匈奴蛮夷何所惧的？敢问皇上，是兵部的哪位奇才，还是民间招揽的隐士高人，研发出了此等护国重器？此人于国有再造之恩，微臣恳请皇上重赏。研发此物之人，不求功名，只求10万将士能活着回家。传朕旨意，立刻开放皇家内库，将所有囤积的羊毛、黄豆、牛油和麦芽糖全部送往后宫冷宫。从今日起，后宫停办一切闲杂事务。皇上，此等军国大事为何要送往后宫？因为只有那里的人掌握着这项核心技艺。传旨，所有嫔妃、宫女、太监全部编入皇家军需督造署，日夜赶工，3日内必须赶制出3万套羊毛衣和10万块干粮，800里加急送往北疆先锋营。这个老四还真是深藏不露啊，不过是个普通的御令军侍卫，竟然能把东西直接捅到皇上面前，还弄来了这么大的阵仗。看来这大晋朝的皇帝也不算昏庸到家。奉皇上口谕，前线吃紧，10万火急，着冷宫主管秦事，总领军需督造之事。后宫所有主子的奴才，皆凭秦事调遣。若有懈怠者，按贻误军机之罪论处。王公公，你没传错旨吧？皇上让本宫让我们这些千金之躯来洗这些臭羊毛，做军粮。是啊，我们连针线都拿不惯，这等粗活，不是有内务府的奴才和兵部的绣娘吗？各位娘娘，兵部那边的绣娘连这羊毛怎么去味都不知道，根本下不了手。皇上说了，这脱职之法只有冷宫会，诸位娘娘若是不干，那就是抗旨不尊呐！我知道你们嫌脏嫌累，你们保养的水嫩的双手是用来戴翡翠戒指，用来抹珍珠玉容伞的。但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你们能安稳地坐在这里打麻将、做水疗、喝下午茶，靠的是什么？靠皇上的恩典，还有你这冷宫的规矩啊！错，靠的是北疆那10万在冰雪中连一口热饭都吃不上的大晋将士，是他们用血肉之躯在边关筑起了一道城墙，才挡住了匈奴的南刀，保住了你们在这深宫里的岁月静好。现在那道城墙快要被风雪冻塌了，若是城墙倒了，蛮族的铁骑踏进京城，你们引以为傲的家世美貌全都会化为乌有。你们以为蛮族会跟你们讲规矩？他们只会把你们当成战利品，砍下你们的手指去抢那些金银首饰。我们身为女人，确实不能上阵杀敌，但今天这冷宫就是我们大晋女子的战场，谁说女子不如男？今天我们就是大晋王朝最坚实的后勤军，做出一件冬衣，熬出一块干粮，就能救下一个活生生的人命。薛贵妃，你平时不是总嫌自己空有美貌，没有人真正敬重你吗？今天只要你把这活干漂亮了，前线10万将士都会把你当活菩萨供着，这不比在这后宫里争风吃醋有面子1万倍？说得对，没有将士，我们算个什么东西？不就是洗羊毛吗？本宫干了！桂嬷嬷，给本宫拿围裙来！我也干！我娘家就是武将出身，我绝不能看着将士们挨冻。算我一个，秦姐姐，你吩咐吧，我们听你的。翠花，带人负责第1道工序，草木灰调配和羊毛出洗。薛贵妃，你带着人负责漂洗和脱脂，注意水温，绝不能把纤维烫坏了。丽嫔，你们几个力气大的，
去厨房熬汤拔丝，按墙上比例，差1毫都不行。所有会针线的，全部到正殿集合，按我的图纸，用脱脂羊毛填充冬衣。灿灿，你好好干，等你大功告成那一日，朕要让全天下都看到你这位真正的无冕之王。快，最后一锅糖浆出锅了，羊粑准备。压实了，一点缝隙都不能留。秦灿灿，本宫这手算是彻底毁了。等这仗打完，你那秘境必须给本宫免费做一辈子的手部水流，用最贵的珍珠粉。别说一辈子，只要咱们大晋的将士能平安回来，下辈子我也给你包了。3万套，最后一件也缝完了，一针一线都是咱们姐妹熬红了眼睛赶出来的，那线脚密的连针尖都透不过去。3万套御寒内衣，10万块高手干粮，分毫不差。奴才替前线的将士们给各位娘娘磕头了。少废话，赶紧装车，告诉押运的官兵，人歇马不歇，日夜兼程，必须用最快的速度送到先锋营。秦姐姐，你信不信，这3天是本宫进宫这5年来活得最痛快、最像个人的3天。原来除了等皇上翻牌子，咱们女人还能干出这种惊天动地的大事。女人的天地大得很，这宫墙圈不住咱们的魂。等捷报传回来，咱们在这冷宫里摆个3天3夜的流水席，好好庆祝一番。皇上，7日了，3万先锋营深入雪原，至今毫无音讯。这等极寒天气，哪怕是有那神奇的军需，只怕也微臣斗胆。请皇上早做最坏的打算，加固经济防线啊！是啊，皇上，人力必究难胜天灾。那匈奴人常年生长在苦寒之地，尚且要南下避寒，咱们的将……闭嘴！那3万套冬衣和干粮虽然送到了，但在这种连石头都能冻裂的天气里，真的扭转乾坤吗？如果秦灿灿日夜不休熬出来的新血也无济于事，大晋的江山将面临怎样的浩劫？报！北疆800里加紧战报！天亡我大晋呐！呈上来！皇上，可是先锋营全军覆没了。全军覆没！放你娘的狗屁！大捷，北疆大捷！什么？镇北大将军急报，我军右路3万先锋营，在换上朝廷赐下的脱脂羊毛衣，携带压缩干粮后，在那场100年不遇的极寒风雪中，无一人冻伤。将士们凭借干粮提供的强劲体力，在齐腰深的雪地里急行军3天3夜，犹如神兵天降，直接绕到了匈奴的大后方，于拂晓时分突袭匈奴王庭。此一战斩首2万，生擒匈奴左贤王。匈奴残部已被打得溃不成军，向漠北深处逃窜。10年之内，再无力犯我大晋边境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！天佑大晋，列祖列宗保佑啊！微臣愚钝，微臣险些误了国事，皇上圣明啊！皇上，这场大胜全赖那神奇的冬衣与干粮。微臣敢问，研发出此等护国神器的究竟是哪位奇才？此人救了10万将士，保住大晋江山。微臣恳请皇上破格封其为异姓王。微臣附议，请皇上公开此人身份，让我等顶礼膜拜。你们想知道是谁做出了这些东西？是谁在风雪中熬了3天3夜，救了大晋的10万大军？此人不是兵部的奇才，更不是什么民间的隐士，他就在这皇宫之中。就在你们口口声声说乌烟瘴气、有伤风化的冷宫里。冷宫？难道是哪个犯了错的宫廷老公将？研发出脱脂羊毛衣、熬制出压缩干粮的人，正是半个月前被你们联名上奏，痛斥为祸乱宫闱的妖后。怎么，刚才不还要请封异姓王，要顶礼膜拜吗？现在哑巴了？你们这些饱读诗书的国之栋梁，在天灾外患面前只会求和退让，而一个被你们踩在脚下的女子，却用她那长满老茧的双手撑起了大晋的脊梁。王权，
摆架冷宫，朕要去亲自去接大晋最珍贵的宝藏。朕要让他知道，这满朝的文武百官是如何心甘情愿的跪在他的才华与智慧面前。哟，这不是前几天劈柴劈的手心流血的那个老四吗？怎么这几天没来推磨，跑去哪里发财了？秦灿灿，我是燕凌渊，那日在那柴房里劈柴推磨，在雪夜里陪你熬糖的人是朕。你翻墙那天晚上一落地我就知道了，我就是故意让你推了半个月的磨。你疯了，灿灿，你知我，朕为了这些天在冷宫里陪你度过的事，在朝堂上受了多少人的非议。朕把整个大晋的军需都安置你，朕为了你，连最宠爱的薛贵妃都撤回了一遍。你以为朕是在玩闹吗？燕凌渊，收起你那高高在上的深情戏码。你在朝堂上那是你的责任，你把军需违约诿过我，那是你作为皇帝的权衡之举，和我又有什么关系？我帮氏大晋的将士，是那些活生生的人命，而不是你这个冷血又傲慢的皇帝。你是为了那些将士，可朕也想保护你。你为了那点钱，为了搞什么女子养生会所，为了赚那些后宫女人的银子，你看看你这个手动，全部都是伤，朕心痛。心痛？你心疼什么？你是心痛你废后被糟践了，还是心痛你的皇家脸面被我踩在脚下？燕良渊，你根本不懂什么是爱，你只是受不了一个曾经属于你的女人突然跳出了你的掌控，活得比你想象中还要好，还要自由。朕现在就下旨，即刻恢复你的皇后之位，接你回长春宫。以前的事，朕既往不咎。我不回。你再说一遍。长春宫死气沉沉，连口热乎的烧烤都吃不到，我为什么要回？这里才是我的地盘。你要是想喝那10两银子一壶的茶，就老老实实排队交钱。要是想再来劈柴推磨，我这里还缺个扫地的。皇上怎么来了？又来当推磨小喝？姐姐现在可是首富，入股要排队，你想入股，得拿出点诚意来。我不回宫了，这儿的账目还没算清。你刚才说这几箱碎银子得重新对账，我帮你算。秦灿灿，朕思考了3天3夜，终于明白了你所说的独立与平等。老四，要是来劈柴的，柴房在后院；要是来找茬的，大门在外面。没看这儿正忙着吗？朕不是来找茬的，朕是来谈合作的。朕决定将皇室司库与冷宫美妆制造营进行战略合并，朕入资100%，所有盈利全部归你。朕只求一个职位，冷宫首席执行官，兼你的夫君。叶凌渊，你是不是在御书房里批奏章批的脑子坏掉了？什么战略合并？你这是要让我把咱们的商业帝国直接并入你们的大晋朝廷？这叫强强联手。朕已经把那些只会写奏折弹劾你的御史都调去修河堤了，以后谁敢找你的麻烦，朕就让他都去喂猪。朕把这大晋江山当做你的聘礼，你只要点头，明天咱们就搞个盛大的结婚大典。皇帝陛下，这凤印除了盖窗还能干嘛？我看他压菜单倒是挺稳当的。还有，你那些结婚大典搞得花里胡哨的，能带货吗？能吸引客流吗？如果你真想谈合作，先把这冷宫门口的积雪给我扫干净，别影响咱们的会员客户停车。好，扫就扫。哎呦，皇上，您这姿势不对呀，得把腰沉下来，不然扫不干净的。
还有，您这龙袍的袖子太长了，容易沾到泥，要不要臣妾给您找个围裙？不用，我这是在体验生活。手法一定要轻，要顺着脸部的淋巴走，千万不能拉扯到客人的皮肤。灿灿，这种粗活儿让我来做吧，朕的手艺保证比他们强。皇上，这个使不得，您的手是用来指点江山、执掌乾坤的。这要是给臣妾刮痧，臣妾这脸以后还敢要吗？您这是折煞臣妾啊！我说燕良渊，你到底明不明白什么是爱？你以前的爱，就是把人关在深宫里，送点绫罗绸缎，赏点金银珠宝，然后要求对方必须对你千依百顺，必须为了你争风吃醋。现在的爱，不是你扫地推磨帮我算账就能换来，而是一种理解。你理解我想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番作为的愿望，而不是把你那一套皇权压制的那一套强加在我的头上。如果你真的想娶我，那就先作为学会对一个普通人怎么尊重一个拥有独立人格的女性。我懂了。那我先不提封后的事，但我有个请求，你能不能教我怎么做这个珍珠牛奶茶？我想学，这样以后你想喝的时候，我随时能给你做。想学？行啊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先去把那一仓库的木薯粉给筛干净吧。做不好，不仅没茶喝，连晚饭都没你的份儿。好，秦姐姐，你真是神了，把堂堂皇帝训得跟猫一样。他不是被我驯服的，他是被这人间的烟火气给救赎了。哟，这不是老四吗？今日前朝不忙，怎么有空来我这小庙？刚推行完新政，各地的商路已经完全打通了。那些老臣们见朕坚持不再加税，反而通过鼓励贸易增收，现在一个个都成了你的铁杆拥魂，恨不得把你供起来。朕若是再不出来透透气，非得被那群奏折给淹死不可。看来皇上这一年确实把路修得不错，岭南的果子都能这么快送进京了。这一切还要多亏了你提出来的商路基建。朕一直想问你，如果当初朕没有把你打入冷宫，你会不会变成现在这样？是冷宫给了我机会，也是你最初的绝情，让我彻底放下了对那顶凤冠的执念，所以我该谢谢你。谢朕，我当年差点毁了你。但你现在是好皇帝，这就够了。有时候朕在想，当初朕为什么非要执着于那个后位？如果朕早点明白，这后宫不是朕的私产，这天下也不是朕一个人的棋局，或许我们之间能少走很多弯路。没有弯路，就造就不了现在的我们。燕凌渊，你现在是个好君主，而我也成了我想要成为的人，这不好吗？你说的对，朕以前总想把你锁在身边，以为那就是爱。现在看来，让你飞得更高才是朕该做的事。这是给你的，朕要让大晋所有的商路都由你来规划。你不仅是这冷宫的女王，更是朕大晋的商业国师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但如果你以后再敢像以前那样独断专行，我这冷宫的大门随时会对你关上。放心，朕这辈子怕是离不开你这冷宫的牛奶茶了。糊了，给钱给钱，这把不算，再来。灿灿，明年春天朕想去江南看看，你要不要一起去？
考察一下当地的丝绸商路。看心情吧，只要你的吃告费给的够足，我倒是可以考虑考虑。一言为定。